帮我来个这个芝士火鸡烤冷面吧。芝士火鸡烤冷面是吧？啊，打的挺多的。哇，你这料跳也挺足的。切大一点块吧。大鱿鱼怎么卖的？15，来2个大鱿鱼。辣椒多一点。老板，帮我来一份眼肉牛排。煎6分熟。6分熟。卖的最好的。来，可以了。来一个小份的臭豆腐吧。